Hello， 宝子们，又到了粉丝点菜时间啦！本期抽中的是粉丝初雪宝子点的可爱的彩色棒棒糖表情包。废话不多说，麻溜的做起来喽！芜湖拿出大圆子，最近的新宠热缩纸，找个大盖子，里着画个大圆圈，然后在圆圈下面画根棒棒。接下来就是按照旋转棒棒糖的配色，依次把颜色填充起来喽。拿彩铅涂颜色的过程，真是让人感觉解压又开心。顺便把棒棒的颜色也涂上，小心的沿边边将图案剪下来，就可以放进盖子里，让热风枪将它缩小喽。怎么样，神奇吧？表面淋上一层胶水，抹均匀呀，这样子能够更好的保护彩铅画上去的颜色不褪色哦。顺便贴上小磁铁，然后一起照灯灯，多照几下，保证照干为止。芜湖可爱的彩色旋转棒棒糖表情包冰箱贴完成喽，继续吸在小瓷板上，宝子们快来把它也点满吧。